你是否好奇呼噜声从何而来？当我们清醒时，神经活跃，咽喉肌肉紧致，空气经咽喉顺畅流通；但进入梦乡，神经放松，咽喉肌肉松弛，呼吸通道变窄。此时，气流通过狭窄处引发肌肉震动，呼噜声便产生了。只是这声音可没小号声悦耳。大脑熟悉呼噜节奏后，开启保护机制将其屏蔽。打鼾多在深睡眠阶段，身体全面放松，对外界刺激反应迟钝，自然就听不见自己的鼾声，只剩旁人被吵得难以入眠。